嘀嘀咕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橘汁。今天呢，给大家玩这个游戏呢，叫做《我的世界》。哎，等等，我为什么开始上来要解说的这么着急呢？啊，行了，先不给大家说了吧。反正呢，今天玩这个游戏呢，就是这个《我的世界》啊，正版原版生存啊，我也是没做任何地图，所以呢，就是正常给大家生存一下。然后这里开始有物资，我拿一下，这也是正常来讲啊，像我喜欢给马命名嘛，这里拿上，哎，这底下是有一堆命名牌啊。我们先不管，给马命上名。哎，为什么命不上呢？看一下，哦，对，我没有打这个命名的字啊，这点挺坑的，因为我现在没有经验，所以呢，这些都先放在家里吧。我现在就剩了3个蛋糕，所以3个面包，我就这样出去探险吧，啊，生存一下。我现在出生这个地方呢也是有点远，我就先尽量的跑一下，离树啊什么的。唉，看到那边杨军，又想起了我之前的视频，不能杀动物。这期视频呢，我在犹豫要不要杀动物。你们应该知道我的意思了吧？就是在底下评论啊，我要不要杀动物呢？啊，反正这一期呢，我先尽量不杀，对，尽量不杀。你们评论，哎，我就怕什么呢？我怕我虽然现在粉丝不多吧，20个，但是呢，我就怕我到时候就一杀动物，然后底下就一堆人在那骂我。哎，你瞧瞧你菊枝啊，你身为菊枝，你起的名字那么大自然，你自然恋不是？你还杀动物啊？你有脸杀动物？你是人吗你？然后呢，这时候我就很尴尬了，我该说什么呢？啊，我不应该杀动物，凭什么呀？凭什么呀？动物放那儿不是杀的，那是干啥的呀？虽然有些动物有用，但有些动物它没有用啊，它就是给来吃的呀。像猪啊，有胡萝卜钓竿儿，那像马啊，能骑，行。那像羊啊，剪羊毛可以。那你跟我说牛啊，牛有什么用？牛挤牛奶。我们换个话题来聊一聊吧。啊，这个游戏呢，就是算了，我现在心好酸，我感觉我做视频怎么样都不成功，我就乏味的在这里砍树。我应该做些更有志向的事情，比如说刚才那几只羊呢，你给我过来。哎，刚才那个羊呢？刚才那个羊呢？这儿，看到你了吧？嘿，屁屁屁屁屁屁屁啊！我怎么把他给杀掉了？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都是王健干的。刚才一定是王健，王健刚才肯定是操控了我的游戏啊！我都赖王健，都赖王健。王健，你干啥？别过去！我不要杀动物，我不要杀动物，王健，我不需要这些吃的，我不需要，我不需要，我真的不需要！你不要杀他们，他们多可怜！你为什么一定要杀他们呢？你这个残忍的王健！我恨你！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让我好伤心！王健，王健，你变了，你开始变得残忍，杀动物了。王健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都赖王健。你们有什么槽点就对他说吧。可怜的动物们，辛辛苦苦的生存在这个世界上，却被我残忍的拿来杀害。不是王健拿来杀害，你们为什么要出生在这个世界上？王健那种人很残忍，你们一定要小心他。啊，像我这种人绝对不是光头强，所以我这树一定会种的非常完美。我再砍一点点吧，这样砍些我能够到的树。我最讨厌就是这种很大的树，砍完了以后接不干净，然后它那个树枝还会在那里面，而且砍起来也比较麻烦。我最喜欢砍那种就是直直的树啊，就上下直接就能拿到的。然后把这底下的砍完。生存呢，最开始就是要生存，对，就是要生存。生存的首要目的呢，也是要生存。树都放上，因为我不需要。王健，你又想干什么？王健，你又想干什么？哎，这回我制止了他，我忍住了。
你知道为什么我忍住了吗？因为我这个苹果和羊肉够吃了。不是，不是，王健，你个混蛋，你说什么呢？你说什么呢？看我这边有这个马儿，哎，乘坐，哎，我的绳呢？啊，这儿换一下，乘坐。哇，我这马儿超棒！看这边啊，哎呀，掉水里了。我接下来呢，应该是会去在家里开一个人工矿坑。怎么跑对面去了？啊，你就在那岛上待着吧。不行不行，我得把他领回来。万一他死在对面了怎么办？或者是消失了？然后呢，我现在找，哎，那边有好多石头，你给我过来，你给我过来，混蛋！啊，他过来了，好，那边有好多石头，待会儿可以去那边的山上去挖一些。哎，怎么回事？你上来，我剪下那根绳子，然后乘坐，好，我现在呢再把它拴上，溜一圈马这就回来了啊。我现在呢在家里放下那个工作台吧，然后做一把镐子去对面那个山那边去挖一些能用到的。你看那边有煤，然后这边还有天然矿洞，所以就去挖一下。这边有好多甘蔗呀，甘蔗我是继续留在这边呢，还是放在家近一点的地方养呢？其实这里离家也蛮近的，算了，还是待会儿拿回家养吧。这样的话收集起来能方便一点。木镐是可以挖煤的，然后我需要再挖至少8个，哎不对，8个还不够，8个只够做个熔炉，然后我需要去做下石镐啊什么的，因为这是生存系列嘛。1.0呢，生存就有个目标。反正呢，这期视频最后呢，我是不是这期视频啊，就是这个系列的视频。最后呢，我会尝试去击败末影龙。石头现在这座山上，我看看这山上会有什么，往上探一探吧。我去靠挖上去吧，这样能收集点资源。这边的石头够多了，我都不需正常来讲的生存吧，它没有石头，所以我就需要去下矿，就是下到地底下自己开一个人工的那种那叫什么地形啊？楼梯形矿道还是什么的，反正大概类似是那个意思。刚才我在这上面看到了好多煤，所以我打算现在去挖一下。哎，好吧，那上面好高啊。我现在有多少石头了？看一下，33块石头。做一个熔炉，然后做一套工具也够了。今天晚上呢是肯定能撑过去。再重新检查一下我的难度是不是困难啊？对，是困难。好，作弊什么打开别想多啊，我就是，我不会给自己刷东西，就是保命用，对。调一下时间啊什么的，保命用。这边的山其实挺高的，我不知道上面会有没有什么好东西。哇，我登到了这里，哦，这上面好多煤，那边还有鸡，哇，我捡到宝了。我现在天有点开始变黑了，我等下应该第一天晚上呢还是要回家睡觉，不然的话在外头有点危险。等我这个镐子玩爆了以后我就回家吧。我下回来这种地方可以带上我的马，再怎么说这个马它至少登山比较厉害。看一下，这个镐子爆了。那行，哎，我要捡我的煤，好，明天这游戏里面的明天再来挖吧。现在来个信仰之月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我会直接就直落到那个那个水坑边那个泥土上。看一下啊，现在回到家里，马好像很慌张，不怕，我现在回来了。首先呢，先做一个熔炉在这边吧。
以后呢，我也许会邀请那些别人来跟我一起玩这游戏。做2个火把。哎，我好像在地上放了一个，对，这里有放，一不小心放了一个这个方块。晚上没有僵尸的吗？那家周围擦得亮一点。而且我这几个纸啊，树草到了。那我的幕府，它有铁铲的，掉吗？哎，它只是掉一点经验，那给我腐肉也好啊。掉这个东西算什么？家周围擦得亮一点，这样的话能防止死得太快。哎，没有火把，算了，煤现在也不是很多啊。第一天晚上先睡吧。第一天呢，我是没有费饥饿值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刚降临到这个世界吧，看那些动物就够，然后也不怎么想吃东西。去捡尸体，哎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那是小白。哎，对，这里是小白。哇，怎么搞他？刚才屏幕又那样晃了一下。哎呀，他射箭射得好准。困难模式下的小白基本2箭必中1箭，所以呢，不能跟他硬刚，我们得智取。哦，哎，这边有个斑头大黑马，先给他驯服了。哦，这个马比我的那个马血量要高一些，而且好驯服。我来瞧一瞧，算了，让他先自生自灭吧，我也不在乎。像我这种人会在乎1匹2匹的马吗？我是不会的。你不要把我局之想成什么人。我这个人呢，也是比较和蔼可亲的。如果呢你们对我有什么不满，你们在评论里可以告诉我吗？别憋在心里，憋在心里会不好受的。反正呢我也不会改，你们就评论自己撒气了就好了。哎，完，我刚才跑那2步，现在饥饿值费，我看看吃一下面包吧。哦，面包补1格半啊。我在这边砍一些树，看一下我们的下一步呢，应该就是要下矿了。正常游戏来讲，主要还都是下矿，然后食物是个较大的问题，因为我们这是困难模式嘛。其实杀动物什么的也都够了。怎么说呢？我还是得想办法去搞些食物。我们先开一个矿洞，哎，就那座山了吧？我们还是去那座山。其实这边跑来跑去的好慢啊，我需要1匹马。但是呢，我又不想骑着我那个钻石铠甲的马，所以我现在有个办法。哎，别动，把他的钻石铠放下。好，这回他丢了呢，我也没有什么心疼的了。你丢就丢吧，反正我也能拿到。我现在又烧了一些食物，来吧，请你上山。嘿，怎么不听我话呢？哎，哦，对，他被缰绳牵着呢。啊，我的错，这不能赖他。好，哇，这个马好难操控的。走你，唉，还是掉了。哎呀，忘记做稿子了。那刚好跟这匹马一起回去吧。算了，我去探险的话，还是不要带马了。带马虽然能加快一点我的走路速度，但是还会影响我的心情，因为我总是不希望它会就是被我害死啊什么的。把东西没有用的放下吧。那个马呢，自生自灭去吧。啊，甘蔗拿着吧，待会儿去种一下。好，走。让它在这片草原上随意的奔跑。甘蔗其实后期做书有用，附魔啊什么的。小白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早晚能把你给灭了。你在这，你别以为你成天多潇洒，早晚有一天你听好，早晚有一天我，唉，还记得我之前那期视频，跟小白大战了3天3夜，4进4出啊！我那个什么，那叫什么塔，就超变态的那个塔，就是我之前那个跟王健那个 RPG 生存地图的那个。沦落到今天跟小白如此斗争之地，真的感觉我活得好失败。这里的煤好多呀，我完全不用担心不够用，我先奢侈点来用都可以的。
我现在经验升到2级，马上就能给我的那个马灭个名了。到时候呢，这个家我也会搬，我不会一直长期住在这里，一直住在这里也会感觉腻了，也没什么意思。然后到时候也要找找村庄啊什么的。好，这边挖光了，出去吧。看一下，我再找一条上山的必经之路，然后呢，能让我每回上山的时候流畅一些。看啊，哎，我是要干嘛呢？我先吃个苹果吧。啊，看那边我的马儿们，潇洒的在这里蹦来蹦去。身为他们父亲的我，不是，那刚才那是王健说的话。身为他们主人的我，感觉十分欣慰。这种山顶的地形没特别多，我挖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，我怕就是底下哪一下突然镂空，然后我直接从很高的地方摔下去。要摔到水里还好，它直接摔到个空地的话，我可能直接就炸了。刚才我在这边看到了，一个矿洞，我等一下就去看一下那个矿洞吧。我也是在 YouTube 上开通了那个超过15分钟视频上传的那个东西，所以我也不用担心。原先其实说实话，每回录视频的时候，我不是看着点儿，就是掐着时间，所以可能语速有点乱。现在呢，我完全不用害怕了，超过就超过了，我怕什么？我就简短点儿呗，是不是？哦，这边的煤好多啊，我直接升3级了。好，那边的那点煤我就不挖了，我看一下这边这个矿洞啊。我先在这里看一下啊，把这个煤先挖一下吧，我看着不舒服。设置一下吧。Spawn，Spawn Point。好，我现在把出生点设置在这里了。我需要记录一下，你们可能会等一下吧。28281，看一下这个是150，OK，这样记一下呢。我等一下就是如果困在矿洞里了以后也不怕，可以直接传送出来。做一些火把先。这里现在有8个火把，往深了走。这里还有水流。这次矿洞出来了以后，我就得适当的做些养殖类，就比如说养养我的马呀，召集一些动物啊，或者说是呢，种一些田啊什么的，这些都是有用的。希望在这次矿洞里能挖到一些铁吧，给我至少做套铁桩，不然我也不会刚播那小白是吧？来看看这矿洞里都有什么。这个水其实很烦。如果这里是死路，直接给我打那个代码吧。81150，OK，走。那这个矿洞呢是个坑，它就是底下都堵死的。那边那个小岛也是挺漂亮的，到时候可以改一改家的住址啊什么的。看一下这边好像没有别的矿洞了吗？我记得之前是有的。我的那个白马呢？在那边跟那个小马叠在一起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矿洞。这个矿洞呢，我打算留到明天再去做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也不一定是明天吧，反正就是下期视频。这个原版单人困难生存呢，就第1期就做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击订阅和关注啊！谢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等我打完这个僵尸再拜拜。好，拜拜。